大家好，我是哈查。大家好，大家好。哎，8月20号6点，节目上线前，我跟 homie 们在一起，他们说珍惜一下曹哥最后一段当素人的时光吧，这以后就是明星了。原来当明星是这个感觉，虽然不是皇帝，但身边也不缺太监。我都想过，我说节目播了，应该微信里面很多朋友都过来给我祝福啊，我都已经打算一条一条，我说没有没有，运气好。后面节目一播，所有人都在给我发微信，要我最近不要上网。没有用，你知道吧？虽然我自己不上网看恶评，但是有很多朋友来关心我，会把恶评精选以后发给我。他啪一个精选恶评的截图就发到我微信里面，然后要我不要放在心上，所以我恶评基本都看了，说我资本硬捧，现在还有个黑称叫188太子。我又难过又开心，我难过的是确实没有资本捧我，但是我开心的是188太子蛮好听的。因为我之前这个长相要不就被人说像倭瓜，要不就因为地包天被人说像翘嘴鱼，188太子他们把我当人了，真的。但也就当了一天太子，第二天他们说我在节目上穿那个衣服像蚝油瓶子。我后面黄雨龙，我的说唱导师，他说他现在自己是太子太傅，给他蹭到了。他人蛮好的，他主动会过来跟我脱敏。有一天我们去便利店，他路过调料区，他叫住我，他说：“哎哎哎，李爸爸。”我有自己的爸爸，而且我也是一个爸爸，我有一个很可爱的女儿。谢谢。我想着本来这轮不淘汰，我就晒一下娃的。但是我也有点担心最近这个风评对君主不好。他真的很可爱的。那我有时候拍那个说唱 MV， 我都不想戴金链子，我想搞一个兜兜把它放在里面。但他也不是一开始就这么可爱。古时候有句话叫母不嫌子丑，那肯定是没有做过产检里面有个叫四维彩超的项目，怀孕4-5个月的胎儿，这真的就很难好看。当时我跟我老婆呀，就看着这一坨，有点像被踩过一脚的烤红薯，说不出话来。医院的人还在推销，说买一张了，买一张了，好可爱的，长得跟爸爸一模一样来的。真人还是比照片上好看很多的。农历8月16号，我就马上就看见真人了。那天我在产房外面很忐忑，我想为老婆做点什么，我就点了10几家她爱吃的外卖。我在电梯里面，我提了10几个外卖袋子，情绪翻涌，没有忍住，我就哭了。成年人真的不能随便在公众场合哭，我把边上的人吓到了，他们开始往那个电梯边上挤着，就说你没事吧，帅哥，你是不是电瓶车被人偷了？后来他就出生了。那天农历8月16是月亮最圆的一天，我觉得那天我的人生也很圆满。我那个非常的溺爱，我就盯着他，我想用意念把我的福气传给他。小朋友刚生出来的时候就有手指甲，但是不锋利。我是怎么发现的？我一直盯着他，他手一回抓了一下我眼珠子，但我当时还是很溺爱。我说哇，你喜欢这个是吧？我可以给你一个，我有两个。但是生完孩子嘛，就要坐月子了。当时跟我老婆去看了那个长沙的月子中心，好一点的话要4万块钱一个月。我当时怎么说，身份还只是一介平民，只有10000块钱积蓄。我也不可能跑过去跟我老婆说：“哎，老婆，坐月子要4万块钱，我们要不坐周子算了。”他很辛苦，他应该好好休息嘛。我就找了一条合法来钱又快的路子，你问我爸爸妈妈要。我觉得这个不能算啃老啊，
因为我还是比较节制的，我这个只能叫抓着我爸妈浅尝一口。浅尝一般要折纸，我没有，我动不动就浅尝一口。我给孩子报早教班的时候，我又浅尝了8000。我们当时班上有4个宝宝，就是每天一起玩丢球。可能我那钱是浅尝过来的，我不心疼，我就想着陪一陪孩子，我老婆放个假可以去逛逛街。上了几节课以后，其他几个家长受不了，花8000块钱只学丢球了，感觉像是丢自己的钱一样的小朋友，他们开始自己教。哎，宝贝，别光丢了，球的英文啊，不，不，这个家长一看在教，他也跟着教，丢球在 throw， 比到后面我感觉有点像家长的才艺展示环节了，他开始教西班牙语，最后一个家长说，嗯，咋样，球啊，嗯 ，pelota。贝洛塔，一个男孩，一个女孩，一个球，乌尼牛，乌拉尼娘，乌拉贝洛塔。我当时在那个早教班里面，有点像第5个宝宝。我是不知道其他4个同学学的怎么样，我真的，我每天都在早教班进步。我现在，孩子长得很快嘛，然后刚会走路那一段时间，其实是最难带的。刚会走路的小朋友，就跟那种疯掉的扫地机器人一样。他会把地面上看到所有东西都放嘴巴里面炫一炫，他乱吃东西就很容易生病。有一次他就是病了，当时我看他在床上这里辗转反侧，哇，真的太子落泪，眼角往外冒蚝油。我当时真的，我那些体会到看他生病真的还不如自己病了。因为我们大人病了我们会吃药会配合，但小朋友不会。好在当时网上有很多就是那种育儿的东西可以教你怎么给小孩子喂药，当时有一个小某书的，反正我现在是不上了。当时我在那里学了很多喂药的技巧，我把那个买那小瓶饮料把那个饮料喝了，然后把药放进去，然后骗小孩子喝，跟下毒差不多，效果蛮好的，喝了一次就把饮料戒了。我现在我家崽是很喜欢喝白开水的，你知道吧？当时就喂了很多次，他就不吃我给他喂的药了，我只能自己原创了一招，我觉得效果还可以，就是拿那个药水啊，挤到那个饼干上面，那饼干有吸水性，吸那个药水吸得跟个泡芙一样，我就拿这一坨泡芙，我趁他不注意的时候丢地上。谢谢大家，我是阿桃，祝大家身体健康。